Hello，大家好。我们这期节目呢，就是给大家讲一下这个 Linux 是什么这个呢，它现在是一个看不见的一个数字引擎。那么就是现在呢，就是很多的这个 IT 设备它的底座呢，其实就是这个 Linux 现在就是全世界就是绝大多数的这个服务器还有这个超级计算机还有这个数十亿的这个安卓设备我们基本上都有它的存在。我们就是理解一下这个 Linux 这个操作系统啊，它现在的这个就是所占的这个领域呢，大概是个什么情况？那么就是世界500强的这个服务器我们90%呢都是这个 Linux 然后 Top 500这个超级计算机的这个100%也都是这个系统安卓设备大家都知道这个数十亿的这个安卓设备其实都是基于这个 Linux 然后还有这个音延声还有这个边缘计算，还有这个嵌入式的这个 AI 底层支持其实它的底层呢都是这个系统这个呢就讲一下这个 Linux 的一个简单的历史这个91年呢就是 Linux然后在它的这个386这个电脑上面然后就是写了这个内核然后94年呢就是 Linux 的1.0正式发布内核呢大概是7万行然后01年到03年呢就是啊这个 IT 巨头 IBM 投入了这个10亿的这个美元支持这个内核呢就达到500万行有差不多4000多名开发者参与然后到这个2020年以后，我们像这些银研声万物互联时代这个呢底层呢都是这个 Linux然后这个 Linux 呢就是它的一个完整构成然后这个底层呢就是 Linux，这个呢就是内核它主要是负责这个控制这个 CPU 或者内层这些底层的硬件然后另外一块呢就是这个 Richard Stallman他发起的这个 GNU 计划就是从这个83年的时候呢，他提供了这个 GCC 就是这个编译器然后还有这个 Shell 核心工具但是它这个没有内核这个完整的操作系统呢，就是需要这个内核然后加这个 GNU 的工具，那么这个呢才是完整的工具。那么所以它这个 Linux 的简称呢就是 GNU Linux 这个 Linux 呢就是有这个4层的结构，那么这个呢其实就像一张车一样它的这个它的这个发动机呢，其实就相当于这个 Linux 的这个内核，那么就是它直接控制这些硬件的一些资源然后还有这些零部件，那么这些零部件呢，其实就相当于这个 GNU 的这个工具它这个是构建在内核之上主要是啊提供一些就是一些基础工具还有一些库然后上面呢就是驾驶室其实就是操作。我这个呢，一般呢就是这个 shell 或者是交互界面它这个主要是用户对话的一个接口或者执行命令。这个是基于这个 POSIX 标准规范那么就是你平时和这个 Linux 交互呢，就是一般就通过这些 shell 或者一些命令来交互然后整体外壳，那么整体外壳呢就相当于这个 distribution 我们相当于就是发行版，就是不同品牌的车像这个乌班兔CentOS它就是一个内核和应用软件的一个统一打包也包含内核，也包含一些应用软件下面来讲一下这个开源的规则，我们主要就是讲一下这个现在的这些开源协议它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我们这个最开放的也就是这个 GPL 协议，就是像这个 Linux，就是你开源之后别人如果用了你这个也必须开源这个是 GPL 协议然后还有这个 Apache 2.0协议，我们这个呢相对于就是比较宽松，然后是带一些专利保护
那么就是它这个引起开眼也引起闭眼啊，然后但是你用的话呢，必须要有这个专利授权啊，就是不能滥用啊。像这个 Kubernetes 啊，然后安卓的这个部分组件啊，然后这个相对松一点呢，就是这个 MIT 协议啊，这个呢就是啊引起开眼也引起这个闭眼商用啊，但是你要保留这个原作者的这个版权声明啊，就是你必须要啊尊重它的这些版权的一些说明啊，比如说像这个 Node.js 啊，商业逻辑呢，就是像这个企业呢，就是啊，只要你不修改这个 GPL 这个内核，一般呢就不会强制触发这个开源啊。然后这个啊就是如果爱用这个 Apache 的这个协议呢，就是可以在上面构建一些这个商业的应用啊。这个发行版的这个矩阵呢，主要是讲一下这些啊现在常见的这些 Linux 啊，就是啊它各自的这个特点是什么啊？这个机制呢，就是像这个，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桌面端呢，就是大家知道的，就是最主流的，就是像这个 Ubuntu，这个是入门首选啊。这个呢，就是它这个热气是最大的啊，有这个长期的支持啊，适合桌面也适合影啊。这个呢，它主要是带这个图形界面啊。然后是要追求一些稳定的，就是像可以使用这个带病啊。这个呢，主要是用在这个生产环境，追求这个节点的这个稳定。啊，然后如果是要看，像这个企业看起来就是像这个 CentOS 啊，好，或者现在替代的这个 Rocky 啊，这个呢，它是对起这个 Retail 啊，就是红帽的这个企业的这个协议啊，然后如果是要追求这个啊容器镜像啊，或者是嵌入式系统啊，一般呢现在主流的就是这个 Penny 这个就是银岩式的一个基建。啊，然后我们看一下左边，我们左边呢就是啊，它偏向一些这个啊极客的一些硬核啊，像这个 Fedora 啊，这个呢是相当于是这个啊，它是这个红帽的一个啊上游吧，它这个呢主要是啊提供一个开发者桌面啊，但是这个呢就是偏向于一个这个啊，它一些前沿的技术会放在这上面啊，但是稳定性呢可能就是大打折扣啊，稳定性不怎么高。啊，然后还有一个在这个极客里边就是比较大家常听到说的这个 Arch Linux，这个呢就是一个滚动更新啊，就是它这个更新呢很及时，基本上啊你快的话呢可能几天都有更新啊，随时都更新。这个呢它都是啊可以很快的用上这个比较新的一些技术或者一些版本啊，然后如果是要兼容这个一些新技术啊，也要偏向于这个啊偏稳定性这块，就是像这个 OpenSUSE 啊，这个呢就是它兼顾一个桌面啊，也兼顾这个企业啊，就是也有稳定啊，也有滚动版这个双显。那这个呢，它是一个 OpenSUSE 是有一个稳定版啊，还有一个滚动版。啊，然后我们看一下下面啊，再简单提一下，这个如果是在这个服务器或云端呢，就是一般啊，现在用的多的话，个人的话呢，可能是带病要多一点啊，然后企业的话呢，就是这个 CentOS 啊，或者这个 Rocket Linux 啊，这个啊，然后这个 Linux 呢，这个核心哲学之一呢，就是一切皆文件。那么就是在 Linux 的世界里边呢，就是复杂的底层呢，都是被这个简化，就是一切呢都是可以用文件来抽象。比如说你的硬件设备大家常见的，比如说像你的磁盘呐打印机呀然后鼠标一般呢都是在这个系统里面，一般都是一个文件它会转成一个文件包含你的这个系统进程大家执行那个 top 命令其实呢它也是读取一个文件，还可以获取一个状态还有这个网络通信，比如说建立这个网络连接就是这个套接字本质上呢其实还是和一个文件进行一个读写这个呢就是简化了这个系统管理和这个编程接口
然后统一了所有的资源的这个操作逻辑，就是你操作的话，就都是操作这个文件。然后 Linux 的核心哲学之二呢，就是这个小工具的流水线组合。我们就是每一个 Linux 的这个命令呢，它只用来设计做一件单独的事情。大家看到这个 Linux 里面的很多命令呢，就是它基本上执行的都是这个单一的这个功能。比如说你执行这个 ls，那么它列出这个下面文件下面有哪些内容。然后中间呢可以通过一个管道符，我们管道符呢就是把前面的一个命令行输出，然后呢就是可以作为后一个命令的一个输入，就是它过了一下然后再输出给后边这个内容。然后命令 B 呢就是可以加工处理数据，那么最后呢通过这个重听下可以保存在这个文件当中。它这个就是有一个系统证明，就是它这个呢，就是一些微型工具组成的它不会就是放一些这个比较臃肿的一些软件，但是可以完成这个复杂的这个自动化任务啊这个终端出体验呢，这个就是看一下这个系统的 DNA 就是执行这个命令uname然后空格杠 m， 这个就会展示这个操作系统的全部核心信息。前面这个呢就是内核名称然后这个呢就是主机名然后后面这个呢就是5.15点0，然后杠91，然后 generic 这个呢就是一个内核的版本号然后下边这个呢就是然后这个呢这一串就是一个编译的编号然后还有一个类型SMP 呢是一个多核处理器然后 x86-64，这个就是一个 CPU 的架构，就是一个64位的这个系统然后后边呢就是 GNU， 然后 Linux， 这个就是操作系统的一个类别然后下边的一个呢就是看一下你的这个座驾型号，就看一下你的这个操作系统具体是哪个版本就是执行一下这 cat， 就是 cat 空格然后放在这个 etc 下边，然后这个 os release就是看一下发行版的这个文件然后这个呢其实就是这个大家看到这一串这一串呢就是一个是一个发行版的一个名称它就是 Ubuntu 22.04.03 LTS， 这个就是版本然后下边一个呢是这个 ID， 那么这个呢就是用来就是底层用来就是判断这个派系的变量就是这个 ID 号判断这个变量这个呢就是脚本呢之前一般呢就是会用它来做这个分支逻辑决定用哪个包管理器就是这个 ID 号然后这个呢就是一个核心版本号我们系统判定呢是否要执行升级逻辑的一个依据我们这个就是版本号下面讲一下这个Linux 呢它为什么是这个赢然后和服务器的这个绝对霸主第一个呢是它这个极致稳定性这个呢就是它的核心和这个应用是结耦的。我们服务器呢就是一般呢就是可以多年不重启它不需要你频繁的去杀这个进程我们大家知道 Linux 呢就是可以一般呢就是可以你一年很多我们见过的服务器呢就是可能很长时间不用重启它一般不会出问题除非受到一些这个攻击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这个严苛的安全性就是因为它的这个代码是开源的，大家呢就是有问题会及时的这个反馈一般呢就是一些漏洞呢就是会很快被发现和解决然后它还有这个比较严苛的这个前线管隔离模型然后第三个呢就是这个纯文本和自动化，它所有的这个配置呢其实都是一个文本文件这个文本文件呢就是大家知道就是这个很适合用来做这个脚本然后还有这个版本控制还有这个DevOps流水线部署这个 DevOps 呢就是一个就适合做这个开发还有这个运维
这个呢开发和运维的这个流水线。然后最后一个是成本和自由，我们就是绝大多数这个 Linux 大家知道都是免费的然后包含这个企业企业级的系统它一般呢都是会提供给开发者一些这个免费许可这个打包币的像这个大家知道红帽呢，就是给开发者呢其实也有一些免费的这个许可但是红帽呢它收费呢就是它不是其实主要它收费不是收费这个系统其实它收费的主要是还是这个服务的费用这个下面呢是一些常见的误区，那么这些误区呢就是给大家简单的这个纠正一下第一个呢就是大家知道呢，就是你上手 Linux 大家都是依赖它这个图形界面，就上来认为就是一定要装这个GUI 桌面这些就是必须给它装一个桌面不然呢就是不适应其实这个 Linux 呢就是99%的这个生产服务器呢，它是没有图形界面因为你配这个图形界面，大家知道就是必须要配这个显卡。但是大家如果是用这个一些云服务器其实它不可能给你配一个显卡的。一般呢就是大多数呢就是其实都是命令来管理这是第一个误区然后第二个误区呢就是大家为了方便一般呢都喜欢用这个 root 账户来操作其实这个 root 呢账户呢就是相当于一个最高级别的权限你的很多操作呢就是一般呢很多这个操作呢就是可以直接动到这个系统这个底层一些比较底层的东西其实日常使用里边呢一般就是开一些普通账户就行了，然后如果是需要特殊情况呢加一下这个写度就可以了这个呢就是可以防止失误然后直接摧毁系统那么最后一个呢就是这个黑客专属工具大家知道很多人认为这个 Linux 呢可能只是一些极客和黑客玩的那么其实呢就是它是现在这个 IT 的一个底座Linux 呢它是一个工具它不是目的它是支撑整个现代化互联网和 AI 基础的设施的一个基石其实呢就是如果你想把它用来做这个工具其实人人都可以用最后呢是一个课后实践，这个简单跟大家提一下那么其实你身边的这个 Linux 呢现在一般呢就是大多数这个手机呢大多数都是要么就是安卓，要么就是苹果的那么其实安卓这个还比较常见然后家里的这些路由器或者是你的电视里边其实一般呢都运行这个 Linux这个呢是绝大多数都是这种情况然后这个系统设计我们就是在这个硬件设备里边这个呢就是说在硬件设备里边，然后它运行的这个Linux，其实它其实它都是文件它这个呢其实是一个革命性的设计。那么第三个呢就是刚才讲的那两个，就是看一下这个Linux 的这个Linux 的它一些版本信息行，这期节目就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Linux 是什么。我们就是基本上也通过一些这个讲了它一些组成的一些情况然后也讲了它这个实际在这个 Linux 里面大概一些什么样的情况行，这期节目就讲这么多如果你觉得对你有帮助呢，欢迎大家点赞和订阅这个频道如果你有什么要补充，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好，谢谢大家的收看。